好，接下来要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然后做定格的特效，主轨点上去，然后再选下面移到最右边，有个定镜，它就会多出3秒的定格画面。但要注意的是，这3秒就是定格的画面，它不是动画。特效就是音乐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特效过程当中有很多类型：综艺、笑声、打斗、魔法、机械、转场。因为喜欢这个音效，你可以先按星星，就代表这些是你的，可以增加到我的最爱。按加就会出现在这当中。那如果说这当中我想要让它的特效集中在这3秒，那我就把它缩短，对准这个主要轨道。有个小技巧，你可以按线性切割，然后把这边直接删除掉，或者是说你拉着这轨道再移动，慢慢移也是可以，有2种方法。